因为这个患者95岁，他有30年的冠心病、高血压病史，30年的糖尿病病史，同时的话还有脑干梗死、偏瘫，以及这种6年的这种就是股骨头手术之后卧床的一个病史。所以说的话，基础疾病是非常多的。因为病情仍然在持续加重，到1月1号呢就转成了一个重型。现在呢住院，从入院到现在一共是18天了。应该说的话，这个患者的话倾注了我们非常多的心血，我们都制定了一个非常详细细致的这种医疗和看护啊。